弟兄姐妹平安。平安。今天是接近了2019年的年底了。2019年呢，是特别的一年。但愿是耶和华所定的日子，是神悦纳的喜年。在过去一年里，我们经历了特别奇妙的恩典。就社会而言啊，这一年是人类反对新法西斯主义而建立联盟的第一年。就教会而言呢，算是针对鸡汤教发起的基督教改革的第一年，基督教改革的元年。在这一年里，至少啊，我们迈向了回归圣经特别重要的一步。在我们倡导基督教改革之前，这个基督徒大部分啊是闻习近平而色变的窝囊废，是一群诡诈而贪心的败类。基督教会充满了土豪、土鳖、戏子、懦夫、假贵族和净豪表。犹太教有一个传统，叫不可妄称耶和华你神的名，所以在犹太的典籍里面，不敢提说耶和华，要用别的字来代替。在鸡汤教的传统或耻辱当中，不可以提习近平你王的名，闻习近平而闻风丧胆。基督教的奇耻大辱，在2019年，我们靠着圣经正在翻转，我们正在靠真理的力量重建教会勇敢的心。但愿荣耀归于香港，大能回归教会。我们这样来传讲福音，不仅仅是要显示我们的勇敢，我们这样讲更是因为真理的缘故。圣经的记事要求教会返回上帝所预定的正确的历史的方位，那就是在2019年，我们终于返回了我们应该在的位置，那就是站在君王和外邦人的面前。这是从道成肉身，一直到大使命所展示的基本真理。翻到下一页，我们看一看圣诞的故事。从圣诞开始，教会应该返回的位置。什么是圣诞节？2019年的圣诞节又要到了。在过去的岁月当中啊，在基督教的历史当中呢，每年圣诞，传道人都精心预备一篇圣诞的讲道。教会点燃了烛光，啊，摆上了马槽的圣婴，孩子们期待礼物。这些是圣诞节的含义之一，人类进入了属天的平安、喜乐和救恩的盼望。但是呢，圣诞节有一个更为重要的真理，一直被基督教刻意的回避了。圣诞节啊，是基督和暴君、天国和世界最为近距离的冲突和撞击。这场冲突和撞击啊，在福音书当中得到了最为详尽的记述。这个方面的记述，
占据了福音书圣诞记事的绝大部分的篇幅，但是呢，圣诞正道没有人愿意去正视它。我们都知道四福音书只有两卷福音书记载了圣诞的故事，那就是马太福音和路加福音。马太福音至少用两章讲圣诞，耶稣进入世界；路加福音至少用三章讲圣诞，耶稣进入世界。现在基督教不仅回避圣诞这个两章三章的内容，而且更有一些特别特别矫情的人在指证基督徒是不是要过圣诞节。对我们来讲这完全不重要，重要的是圣诞每一年都提醒我们要回归圣经当中圣诞的真理。我们先看马太福音的圣诞记事，第一章童女怀孕，这是神迹，告诉我们人类的救恩只能借着从上面而来的神迹才能够得到实现，就意味着若非从人而来的罪人，普天之下不再可能是人类的救主了。但是这位上帝的儿子进入世界之后导致的圣诞最重要的事件，马太福音二章一节，大家有兴趣可以回去检索马太福音整个的第二章有多少次提到了希律王，而且提到了两代希律王。当希律王的时候，耶稣生在犹太的伯利恒，谁知道这到底是什么含义呢？有几个博士从东方来到耶路撒冷说，那生下来做犹太人之王的在哪里？我们在东方看见他的星，特来拜他。接下来说希律就心里不安，耶路撒冷合成的人也都不安。上帝的儿子来到这个世界，圣诞那一天，圣诞的那些日子里面，世界的王大大的不安。接下来就发生了一场骇人听闻、惨绝人寰的秃鹰悲剧。希律秃鹰是圣诞故事最基本的一个方面。今天圣诞的正道，谁谈这样的历史事实呢？那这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千百年来，耶稣基督和他的福音进入这个世界，会导致同样的撞击。天国的王会和世界的王发生同样的撞击。或许香港就是两个世界撞击所产生的火光。我们的教会也是。害怕这个火光呢，就狼狈逃窜，在火光中发光的就成为基督的见证。无独有偶，路加福音，路加福音其实前三章开篇都在讲基督进入这个世界的时候，世界的王，世界的王，世界的王。第一章讲希律王做王的时候，希律做王的时候，施洗约翰的父母在圣殿献祭。第二篇开篇的时候，耶稣要出生的时候，当那些日子，凯撒奥古斯都有旨意下来，叫天下人民报名上册。这是居里纽做叙利亚巡抚的时候头一次报名上册的事，个人各归各城报名上册。路加福音第三章，施洗约翰和主耶稣开始传道的时候，那里面至少列举了有七位世界的领袖，执掌权柄。然后呢，施洗约翰和主耶稣传起道来说：“天国近了，你们应当悔改。”圣诞是两个国度的撞击。在路加福音第二章，这里的信息重点强调的是，
这位统治天下的君王，在人间行了最大的恶事，用中国古代历史典籍的话来讲，就是编户齐民。编户齐民什么意思？第一是把所有的人都变成纳税人，第二呢，维护社会的稳定。为什么要维护社会的稳定？因为他的统治是不合法的。所以我们看到的第一个方面，圣诞的叙事和我们刚才看到的主题是密切相关的。耶稣诞生的时候，怎样站在世界之王的面前，今天也是如此。福音书常常说，使徒书信也讲，我们要效法耶稣的死，以便在耶稣的生中有份。这就是神国的义。耶稣所走过的路，教会也要经历。所以，基督教不是窝囊废，基督教是正义之师，这是第一个根据，第一个真理根据。第二个真理根据，就是我们今天的正道经文，雅各书4:13-17。我所谓的习近平现象，深深的根植于雅各书4:13-17。第一个字是个叹词啊。等一下我再讲什么含义吧。你们有话说，今天明天我们要往某城里去，在那里住一年，做买卖得利。统治圣诞所进入的这个世界的思想，就是这一句话。每一个日子，每一个年份，每一个城市，每一个人，终日思想的就是赚钱得利。这是基督要进入的世界，你可以把它翻译成唯物主义、重商主义、财神教，而所有这一切的思想，集中体现在中国人民优秀的儿子、杰出的共产主义战士习先生身上。他是我们忠实的代表。第二个方面，明天如何你们不知道，不知道啊，你们的生命是什么呢？原来是一片云雾，出现稍时就不见了。你们只当说，主若愿意，我们可以活着，也可以做这事或做那事。第二个方面显示了这个世界及其世界的王，他的欲望和无知，我们也在这种无知当中有份，一直到耶稣把我们从这种愚蠢欲望当中拯救出来。这无知包括两个基本方面，第一句话说你们不知道，就是你们是无知的，人是无知的，在两个最最重要的真理上是无知的。第一，不知生命为何物，我们竟然以为我们可以不死，我们假设死亡离我们很远，这真是大智若愚。我们争名夺利要统治天下啊，当我们这个理想或者接近实现的时候，或者永远也不能实现还在奋斗的时候，死亡忽然而至，我们怎么可以这么愚蠢地活着？那没有办法，若非经过福音的光照，我们不知道生命到底是什么。第二大愚蠢和无知，我们不认识神，我们不知道在这个世代里面，在我们的生命里面，甚至在我们的生命之外，永永远远的时空里面，上帝一直掌权。总结一下，我们是愚蠢的，我们都在这愚蠢当中有份。我们的愚蠢主要在两个方面，不知生命为何物，不知上帝是哪一位。我们就这样活了30年、40年、50年，甚至一直到死，在这两个方面仍然是如此的无知。中国人民的好儿子，
基础的共产主义战士习先生到现在，仍然在这种无知当中。第三个方面，现今你们既以张狂夸口，凡这样夸口都是恶的。人若知道行善，却不去行，这就是他的罪了。上帝要拯救我们，从哪里开始啊？认罪悔改，知道什么是恶，知道什么是罪。但是这个时代的悖谬是什么呢？以夸口啊，以恶为义，以罪为善，死硬到底，刚硬到底，绝不认罪，绝不悔改。我们到了最夸张的时代，最中华民族到了最缺德的时候，实际上也就是到了最张狂的时候了。用什么来比喻这个时代呢？那就是这是一个以张狂夸口的时代。靠什么张狂呢？交叉结构，因为我们做买卖赚钱了，崛起了，有利了，这是国家的不幸，也是个人的悲剧。贪、蠢和狂，这三个试探可以平行，再一次平行，我们熟悉的蛇的三重试探，好做食物，悦人的眼目，怎么和这里平行呢？不认识生命是什么，不知道人之将死，不认识神，那我们怎么活呀？我们的生命干什么？我们追求人际关系当中悦人的眼目，我们在乎人怎么看？我们所生命所有限的生命所投入进去的，都是人际关系当中的等级序列。第三个方面，能使人有智慧，是可喜爱的。我们谈到这可以平行痊愈，以智慧治愈人。和这里平行的概念就是狂妄、夸口。怎样能够实现我们的狂妄？那就是权力。所以我们看见没什么新的真理，无非是撒旦借着贪、蠢和狂，成功的统治了世界。统治了世界的王，也让我们匍匐在这种权势之下。基督要回避这个基本的结构性的事实，回避圣诞当中最结构性的冲突。结果我们的基督教就变成了一群巫婆神汉。所以我们今天还是要做出这样一个选择：巫婆神汉，还是正义之士？那么这一段经文啊，和我们讲的雅各书上文有什么逻辑关系呢？红色的字体我标在那里了，有话说，只当说夸口。我们用了几个主日在谈什么？在谈管理舌头。那现在我们总结一下，以舌头犯罪，看来至少包括三个基本方面：第一，弯起舌头攻打牧师；第二，教会内弟兄彼此论断；第三，用舌头夸自己。如果我有权利，我就让国家的传媒和意识形态天天自己夸自己。在人类有史以来，从来没有这么无耻的国家，就是他所建立的那一切都是为了夸自己。就个人而言，在这种自夸当中，没有认罪，没有悔改，更没有祷告。所以雅各书第五章会回到祷告的真理上去，就是上帝创造了我们的舌头和话语，最重要的用途不是攻击牧师，不是彼此论断，不是自我表扬，而是与神交流。美哉雅各书。现在我们看第一段经文，翻译成的那个感叹词呢，直译应该说你们来，你们来，我们讨论一下，就是这个意思。上帝邀请人类和他辩论，马拉基书，上帝是讲理的神。然后你们有话说，人言，人的话语，人很骄傲，每个人都认为自己有表达的欲望啊，有特别的看见。
上帝让人类说话，人类说什么呢？人类说，今天明天我们要往某城里去，在那里住一年。在这段经文里面呢，有两个明天这个概念啊，再加上今天，这是表达时间的，还有一个一年，对吗？一年一年，一天一天，然后还有个表示空间呢，就是城里。原文不是某城啊，是这样的一座城里。这就让我们看见啊，在上帝之外，我们所有的时间和空间里面，钱财充满了，都被钱财充满了。在这样的生命啊，在这样的灵魂里面，如果不是神迹的话，任何福音的真理根本无法进入。为什么我们跟很多的人啊，当然我们是中国人，跟中国人传福音真的很难的，因为他满脑子里面每一天每一年每一个地方都充满了赚钱的欲望，赚钱的智慧。但是一旦我们真的信主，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样的经历，你再去回去跟那些股评家，然后生意轻啊，喝酒吃饭在一起聊天，你就会发现格格不入了。因为这些过去的朋友们所讲的一切都是这一套，全是这一套，没有一丝一毫一点一滴与正义真理信仰永生有关，没有这一些。谁谈这些，谁会被嘲笑，觉得你是个疯子，是个傻子。在汉语这个所有的社交场合全是这一套，这也是这个世代的风俗。这个时代在国际社会上有各种各样的经济论坛、金融论坛，这些人类的大师们在讲什么呢？就在讲今年明年我们怎么赚钱。无独有偶，还有一个叫中央经济工作会议，每年我告诉大家，这是中国领袖们真正在意的大事。他表面上吹嘘什么都不怕，经济下滑实际上吓坏他们。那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干什么呢？就是干这一句话，是不是啊？今天明天我们忙城里在那里住一年，下一年2020年我们怎样做买卖得利。我们要强调，我们都是人，我们都要生活，圣经从来没有否定这个基本的常识。我们要否定的是什么呢？就是一个人啊，一个国家，一个民族，一个政府，他全部的心思都用在这一点。我们怎么知道呢？因为今天明天某一年全是这个。大家回想一下啊，在蛇给亚当和夏娃的试探当中，你看啊，好做食物，悦人的眼目，能使人有智慧。今天我们重新想一想，以前我们讲过很多次啊，最近我再去读它又有新的看见，那就是在这三重试探当中缺什么？没有什么。第一，没有神，全是你们，对不对啊？因为你们已经像神了嘛。那也就是在这样的国家，在这样的民族，在这样的个人生命里面，第一点啊，被这些东西塞满了。第一，没有神；第二呢，没有义。公义，没有公义，跟蛇的那些试探跟公义没有关系。在所有的这些会议当中，没有公义，我们不关心这个。第三，没有爱。所以弟兄姊妹啊，魔鬼真的是太恶了，他让我们这个人类呀，变得没有神，没有义，没有爱。那是什么？我们不仅畜生不如，我们是妖孽吗？为什么呀？因为畜生啊，动物它只是满足口食之需，真的是有吃有穿就是知足的受造之物。人不是这样的，人要作恶。所以我说形容那个外邦人更恰当的词应该是妖，而不是畜。我们的生命被这一切全部全部的充满了，任何其他的东西都完全完全进不来了。
什么时候我们的所谓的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和中国人的聚会聚餐，什么各种财神们的俱乐部，能够谈一谈上帝、公义和怜悯呢？所以这一节经文啊，真的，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就看到了两大事实：第一，我们真的太亏欠神了，我们真的太可怜了；第二，耶稣基督一定要进入这个世界。因为这个世界，因为上帝造出这样一帮败类，造出这样一种人类，他后悔了。但是他大有怜悯，他愿意借着他的儿子，让我们获得重生，不能再这样生活了，不能再这样生活了。还有一个原因，那就是明天我们可能就会遭遇审判，未来我们会进入我们自己都想象不到的永远的惩罚。钱财的崇拜，在神的眼里是大罪。根据上文啊，我们看横批吧，这一段信息，新约圣经不断地让我们知道，只是做买卖得利的为生的人，就是贪财的人，就是拜偶像，拜偶像在神的面前是大罪，而罪的工价就是死。这些人不知道明天将如何，我们翻到下面看一看明天将如何。其实明天如何你们还不知道，你们的生命是什么呢？你们原来是一片云雾，出现烧时就不见了。你们只当说，主若愿意，我们就可以活着，可以做这事或做那事。我刚才谈到了，我们可以把这句话分成三部分，第一讲我们的无知，另外两段分别讲我们为什么无知，对生命无知，对上帝无知。关于这个明天，明天在马太福音第六章和十六章讲过多次啊，大家愿意的话可以考察一下，耶稣基督是怎样论述明天的。首先，我们熟悉主导文。我们主导文讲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真的是在我们遇见耶稣基督之前，我们不会活着。这个我讲过多次了，就是我们一直在准备生活，却从来也没有生活过。我们都盼望明天能够得到什么，明天怎么样，于是今天就成了受难日。我们的今天成了受难日，但明天又不是安息日。这是我们存在最可怜的局面，今天受难为了明天安息，然后我们的一生活70年、80年、100年，100年的每一天都是受难日，为了明天在受难，最后准备到明天安息的时候就死掉了。以前我们没想明白这个道理，我们总是觉得生活在明天。可是主导文一句话改写了我们的生活的方式啊，就是你要今天为主做见证，真是太美好了。这个，那我是觉得圣经就是要救我们，救我们生命成为明天的奴隶，让我们今天做生活的主人。今天已经有吃有穿了，今天就活出主的形象来。因为明天是不是还活着，真的不知道。这不是我们吓唬人啊，明天如何我们不知道，就是上帝告诉我们对未来。我们是不能把握的，但是他在神的手中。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展示了人的两大愚蠢：第一，经济工作会议只要钱；第二，展示了人的狂妄。你们如果对思想史有所了解的话，就会明白，世界上两大经济体系：市场经济和计划经济。计划经济不仅导致政治的独裁专制啊。他更重要的一个问题是什么呢？他认为明天的经济态势，神是可以预测和控制的。这就是人自以为神的狂妄，不可能的。大家不用想别的，你就倒退到2018年，那个时候那个两会开完那种狂妄啊，普天下都是我们的了。就一年啊，落花流水。一枕梦黄粱，还拿什么夸口呢？
所以关于明天，我们只能把它交给上帝。但是今天，神让我们今天就为他做见证。马太福音六章三十节说，明天丢在炉子里，那是神的一个决定啊。33节，你们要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今天就求神的国和神的义，然后你们要求的那些物质的东西，生活必需品都加给你们了，然后不要为明天忧虑，因为明天有明天的忧虑，一天的难处一天当就够了。今天就快乐吧，今天就做正确的事，不然没机会了，因为明天还有明天应该做的正确的事。16章，人要赚的全世界赔上生命有什么益处呢？人还拿什么来换生命呢？这里谈到的生命就告诉我们，生命是每一天每一天活出来的。我们看第二句话，但我们对生命这一个特点太无知了。你们的生命是什么呢？你们原来是一片云雾，出现烧时就不见了。这不是吓唬我们啊，我们怎么讲这个真理呢？很多人觉得我们的生命还很长，我们还有平均年龄算80岁吧啊，现在这个科技进步了。但是啊，一旦我们真的是像我这个年过半百啊，过了或者你都过了中年，你就会发现这句话太真实了。人生太短了，太短太短了。每一年真是光阴似箭，然后你回想我们的一生，我们做过什么讨神喜悦的事呢？除了今天明天在这个城里赚钱得利以外，在我们生命的日记里面什么都没有啊，一片空白。这是我们的第一个无知，我们不知道生命太短了。第二呢，我们把有限的生命不是用来见证上帝的恩典、上帝的形象、上帝的旨意，全部用来赚钱，并且犯罪去赚钱了，撒谎欺骗，有哪个商人不骗人啊？一生说过多少谎，为了赚那点钱撒过多少的谎言？车载斗量吧。我们就没有按照神的意思去使用过我们的生命，所以我们再一次看见，当上帝用大洪水淹没人类的时候，我们越是认识圣经，我们越愿意心悦诚服地说一句活该。那创造我们干什么呢？就是在享受上帝创造的这些资源，并且彼此犯罪吗？就是把所有的动物都赶得无家可归吗？最近我一直在思想我们跟动物的关系，我就觉得我们太亏欠了。这个圣经上有一个平行的关系啊，以前大家注意到没有，就是上帝开始呢是把动物带到亚当的面前，接下来呢上帝把所有的动物带到了诺亚的面前，马可福音第一章上帝把动物带到了耶稣的面前，这都是完全平行的。真是很遗憾，以前我说的鸡汤药不知道这是什么意思，是吧？你看所有的鸡汤药的名目们怎么讲上帝把动物带到亚当的面前，他们都是这么讲的，千篇一律啊。包括那些讲婚姻家庭见证的，就说上帝把动物带到亚当的面前，说亚当你看我们都有配偶，我们可以交配，你没有吧，所以我给你造个亚当，是一派胡言。怎么能这么讲圣经呢？其实真的很简单，那就是上帝自己已经解释了嘛，上帝造人让他们管理空中的飞鸟、水里的鱼、地上的走兽。管理是什么意思？责任和爱嘛。上帝把管理世界的责任交给了亚当，再一次把管理动物的责任交给了诺亚。你能想象吗？方舟在水面上飘荡了那么长时间，一家人怎么照顾那么多动物的这个安息、生活、饮食？那多大的责任和爱心啊！
当人类不断败坏的时候，耶稣进入这个世界，在旷野里面说有动物，有天使和动物与他同在，告诉我们上帝要重建人类的责任和爱。我们的生命是什么？我们的生命就是彻底的消灭其他生命生存空间的罪恶的历史。开始我刚才还跟雨萍在分享养那个小鸟，真的每一次都特别特别的感动。一个就是他们需要的太少太少了，就是一口吃的，所以圣经说你不要割尽田角就好。人的生命，罪人的生命，就是其他生命的灾难。上帝为什么还要保护我们的生命呢？我们割尽了所有的田角啊，不给所有的动物留下一粒粮食。我每次包饺子就一点点小面粉就够他吃了，而且还弯着小奶奶眼睛看着你可不可以吃，我说可以啊，可以吃。我们祖国的大好河山啊，以前也是生机勃勃、万物创天竞自由的地方。我说今天中国的野生动物除了蚂蚁，恐怕再很难看到了。为什么？我们亏欠了神赐给我们的生命，生命，生命，包括你对别的生命的基本的尊重嘛。这种罪恶从哪里开始的呢？从凝露。上帝把动物交给亚当，上帝把动物交给诺亚，上帝把动物交给耶稣，但是凝露在耶和华面前是一个英勇的猎户。喜果人，个个都是英勇的猎户们。第三个问题，我们不了解生命是什么，我们不知道明天必有审判。除了死亡随时的临近，那非正常死亡，正常死亡是我们必须要去的地方。人人都有一死，死后必有审判。如果现在的这位领袖啊，这个习律王和每一个中国人都认识到生命的这样的结局，或者进入永死必被审判，或者进入永生并且与主同在，那一切都改变了。我们不认识生命的意义，也不知道生命的短暂，更不知道最后的审判和永生。我们在生命真理上如此如此的无知。而且还自以为聪明，我刚才讲了，这是何等的大愚若智！你要是这点看明白了，你在干什么呢？就像主说的，全世界都是你的，你死的时候，你拿什么来换生命呢？对上帝无知，你们只当说主若愿意，我们就可以活着，也可以做这事，也可以做那事。我们的一切都在上帝的手中，而我们应该按照神的旨意活着，按照神的旨意做这事做那事。这是上帝，这是我们能够逃避最后的审判，进入上帝永生盼望的唯一的道路。按照神的旨意去生活，按照神的旨意做这事和做那事。在这两个方面我们都亏欠了。那不仅如此，关于明天呢，其实还有另外一个真理。那是什么呢？有些人愿意活在今天的罪当中，不愿意想到明天有审判，所以愿意把悔改放在明天，放到下一页。这一点在基督徒的生活当中也非常非常的重要。我们先看右边前面两段经文，我们可以讲到讲它是法老的明天的观念。摩西对法老说，你大意思就是说，你如果悔改啊，我就祈求那个青蛙的灾难离开你和你的宫殿啊。法老说明天吧，
今天他还想在罪恶当中再多活一天。无独有偶，你看《使徒行传》25章，另外的两个暴君吧，亚斯帕和菲斯都带着自己去考察啊，听保罗传道，然后说明天可以听，今天可以在罪恶当中再过一天。其实这是我们所有人人生的一个写照。我们今天不愿意悔改，我们留着明天再悔改，但也可能明天审判就到了。圣经讲耶稣回来的时候像贼一样啊。所以我们看约翰福音8章10节，主耶稣对那个妇人怎么说的，说去吧，从此不要再犯罪了，就是今天不要再犯罪了。在过去几年里，我们大大的抨击了律法主义对人肉身的审判，但是真理是平衡的。我们今天必须强调一点啊，我们今天必须就悔改。当然人有很多的罪，我今天只强调两种罪。第一，作为男人，你必须要今天就悔改。我说这两种都包括我自己在内啊，作为男人今天就要悔改。一个男人如果胜过不了权欲、钱欲和色欲，包括嗜酒无度，你就根本不配称为人，今天就要悔改。作为一个女人，如果胜过不了情欲、淫欲、任性和意淫，你与神国是无份的。圣经的经文太多了，我不去引用了。今天就要悔改，不要欺哄神，拜偶像的、贪婪的、淫乱的，都与神国是无份的。因为日子近了，我们知道在基督教历史上有一位很有名的神学家叫奥古斯丁，他原来是个淫乱的，他读到了左边这段经文就悔改了。罗马书13章，你们晓得现今就是趁着睡醒的时候，因为我们得救现今比出现的时候更近了，黑夜已深，白昼将近，我们就当脱去暧昧的行为，带上光明的兵器，行事为人要端正，好像行在白昼，不可荒宴醉酒，不可好色邪荡，不可争经嫉妒，总要披戴主耶稣基督，不要为肉体安排去放纵私欲。我们共勉啊，就是说我们总觉得我们明天再改，今天就改。我说的今天就是2019年12月8日，当香港百万人上街的时候，我们能不能战胜自己的肉体呢？就是怜悯我们啊，在这个岁末年初，我们做一个健康的人，离开荒宴醉酒好色邪荡的试探，从现在就开始。求神加添给我们力量，我们要有圣经所讲的今天和明天的真理。今天就见证主荣耀，今天就悔改。但是在贵国的人文化氛围之内，今天就悔改的真理现在仍然是天音。我想举两个例子啊，我每天愿意这个吃饭的时候愿意看看中国的肥皂剧，不用脑子嘛，打发时间。最近好像有两部同时热播的电视剧，一部叫庆什么庆余年是吧，另外一个叫第二次也很美。我们怎么看中国的这种肥皂性的文化呢？这就是不一定死的文化。魔鬼试探人说不一定死，他们对生命不知道，不一定死，不一定有罪，不一定悔改，不一定有审判，所以就有了这样的不一定死的电视剧。这两部电视剧有一个共同的一个主题是什么呢？第一部电视剧以穿越剧的方式说，我们的生命，我盼望我的生命可以重新来一次。第二部电视剧说，第二次也很美，就是生命可以再重来一次。
那么这种，打着引号，这种重生的盼望和认罪悔改有关吗？没有任何关系，就是我能不能再成功的犯罪一次。穿越剧，不知生命为何物。从装疯卖傻的抗战剧，到全民族的装嫩卖萌的穿越剧，无非是用所谓的伪造的现代性的观念，重新游戏一下古代的历史，充满了巨婴式的谎言和矫情。在所有的这些故事当中，没有一丝一毫的上帝的观念和认罪悔改的盼望。第二次也很美，这什么意思啊？你就会看到，在中国的这些文艺作品当中，所有的故事情节无非是人和人的关系，特别是男女那点破事儿，没完没了的翻出来倒腾，何等的愚蠢呢、啊？第二次也很美，我要告诉他们一个最简单的事实，那就是第二次也很丑。爱情、男女关系，我们以为第一次失败了，那就再来一次。第二次也很美，如果不在基督里，第二次也很丑，甚至更丑。我不是咒诅谁，当然，如果第二次在基督里，那确确实实啊，如果有人在基督里，他就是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了。如果不在基督里，第二次也很丑，或者更丑。我们把所有的文化、所有的生命，全部放在了人际关系和男女关系当中，奇思，就是邪情私欲当中了。不知生命为何物，不知上帝是哪一位。不仅如此，让我特别难过的就是在同样的岁月当中，香港人在街上为了自由和公义，真的是流血流汗，舍生忘死。中国人呢，北方人呢，大陆人呢，为了这点裤裆里面的那种情欲，如蝇蛀虫，狼奔豕突。就是怜悯我们，怎么怜悯我们呢？认罪吧，放到最后一段，认罪悔改。现今你们竟以张狂夸口，凡这样夸口都是恶的。人若知道行善却不去行，就是他的罪了。首先，我们看这两节经文的平行关系：夸口和恶，行善和罪，言辞和行为，恶和罪。这是雅各书平行的两个主题，我不多说了啊，让我们知道雅各书是有严谨的逻辑关系的，上下文是联系起来的。我们先看第一段啊，16节，现今你们竟以张狂夸口，凡这样夸口都是恶的。两个夸口，一个张狂，张狂呢一个方面呢是指虚空，就是你所夸口的那个张狂的东西，在上帝面前什么都不是。很空虚，无非是以钱财、以势力、以美貌来夸口，这些东西在神面前都很虚空，夸口就吹嘘喽。那么这样的夸口在神面前是恶的，恶的就是上帝极其憎恶这种自夸，那就意味着你用国家公器来赞美自己，赞美你这个执政党。上帝看为憎恶，但是这里面有一个问题：什么人特别愿意张狂夸口呢？我们看耶利米书48章，我们听说摩亚人骄傲，是极其的骄傲；听说他自高自傲，并且狂妄、居心自大。耶和华说：“我知道他的愤怒是虚空的，我们不高兴，我们要反制。他夸大的话一无所成。”因此，我要为摩亚哀嚎，为摩亚全地呼喊，人必为基尔哈列舍，
人叹息，摩雅人太骄傲太狂妄了。但是摩雅人为什么特别狂妄呢？谁知道？因为摩雅人是从淫乱生的，摩雅人的出生是不合法的。摩雅人怎么出生的呢？就是在山洞里，在窑洞里，罗德和他的女儿苟合产生出来的，乱伦的产物。越是出生不合法的这些洞鼠们，越愿张狂夸口以证明自己是合法的。我们说的这是符合心理学的常识，越是自卑的人，越是假贵族，越愿显示自己是贵族。然后我们今天读到了箴言书第六章，上帝极其憎恶这个以张狂夸口的罪人。这是第一个方面。第二个方面，人若知道行善却不去行，这就是他的罪了。这是雅各书这段经文的难点。难在哪里？就是逻辑关系。它和上文有什么关系？有关系吗？查遍了雅各书注释的名著，一致认为雅各书四章十七节是独立的一句话，跟上下文都没有关系。我们不敢张狂夸口，刚被神骂过。我讲的是事实啊，那就是他们都讲错了。第十七节啊，和这个上下文的联系太密切，太密切了，并因此让我们知道何为基督教。好的，我来给大家讲一讲它的逻辑关系是什么啊。因为你帮我翻到那个第二页吧，第三页，再往上翻。好，就到这儿。我们看十三节到十六节这段经文啊，十三到十六节其实讲了一个类似异教的道理，类似佛教的道理是什么呢？就是钱财啊和生命啊，都是昙花一现，不过是万事虚空，对吗？这点接近佛教的认知。生命很虚无，然后呢，钱财是粪土。但严格来说呢，基督教对钱财和生命的看法跟佛教跟异教不太一样。我们并不真的认为钱财是粪土，因为上帝也要施以奉献，基督徒也传道人也要靠钱财养生，基督徒都要日用的饮食。我们没有佛教那么高调啊，虽然生命昙花一现，但是呢，今天的生命仍然很重要，对吗？这点不同。但是更重要的不同是在第十七节。我为什么这么说呢？当圣经不断地告诉我们钱财和生命都很虚空的时候啊，我们就面临着魔鬼借着异教对我们的试探。那还有什么意义呢？生活没有意义啊，生命没有意义啊，在这个世界里面没有任何的意义啊。我们不如关起门来修行神功，不如避世，不如进入仙山洞府，不如像周世纪一样进入修道院，或者进入萨满教异教的道场，深山老林，江河湖海，桃花源，各种所谓的世外的圣境。但是我们做梦也想不到，这是晴天霹雳，就是第十节经文，十七节，上帝说 No， 你不要去那个方向，那不是我让你去的，一切都虚空，一切都虚空，生命很短暂，钱财不是最重要的，崇拜马门是崇拜偶像。但是神说，我的心意不是说让你就像贾宝玉林黛玉一样就扬长而去，那是魔鬼希望带领人逃避的方向。魔鬼一般来讲借着异教深刻地看见了钱财和生命的虚空，但是他给人类安排了三大去处。第一个去处呢，
就是世外，全儒主义。我们不再关心世界了，大家知道吗？这是今天那个鸡汤教一个基本的思路。我们不关心世界，我们是世外高人，无耻啊！他们把这个当做基督教的真理教导人，这是第一个去处啊。第二个去处是什么呢？内心，魔鬼借着异教说你要回到你的内心去，离开世界，离开肉体，往里面去，进到里面来，里面有内在的光。圣经说 No， 你的里面全是污秽，全是黑暗。我今天讲这个，我希望大家能够反复的记住，这是到底什么是基督教啊？魔鬼给异教徒、给人类安排的第三个故乡、第三个去处是什么呢？肉身成道，修行。什么世界呀？什么万物啊？我要把自己修行到家了，我就可以上天国。雅各书太美了，逻辑之美，力量之强大。那么就出现在第十七节经文了。上帝怎么说呢？上帝说，人若知道行善却不去行，这就是他的罪了，罪的工价就是死。这是何等严厉的警告呢？一个方面，生命很短暂，但是上帝说，你要用你这短暂的生命去行善。看见这个巨大的转折没有啊？生命很短，钱财不是最重要。那上帝说，我们怎么活着呢？上帝说，你去行善吧。你要趁着有光的时候，主耶稣怎么说？你要趁着有光的时候，在光明里行走。这是基督教。逻辑很清楚嘛，所以我说，古往今来把雅各书四章十七节割出去的那些学者们，不好论断人吧，真是太遗憾。几乎是一个伟大的排比啊，13到16，虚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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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是，你们要行善，那还是那句话，什么叫行善啊？耶和华告诉你何为善，那就是行公义、好怜悯、存谦卑的心，与主同行呢。翻回来吧。不行善就是人的罪了，罪的工价就是死，那就意味着什么？这不是可有可无的建议。这决定了我们是进入永死还是永生，所以我们这个讲道台为什么敢如此张狂的用那样的标题，用宣讲这样的信息？因为它事关我们的生死嘛。那么，基于这样的缘故，我们来讲一讲今天的正道经文和习近平现象有什么关系。我说了，过去一年我们已经过了一听见习近平就哆嗦的那种窝囊废的现象。我希望现在宣告的信息，神也与我同在，让我所讲的不是重伤，不是毁谤，不是夸张，只是平平静静的叙述基本的事实。为什么要叙述这个事实呢？因为当鸡汤教要到山上去的时候，摩西已经站在了法老的面前。首先我讲现象，而不是讲主义，不是思想，不是主义，不仅因为不配，而是因为我所讲的习近平现象不是一套系统的哲学，而是一种生活方式。第二，这种现象不是他的问题，不是他一个人的问题，是一种普遍的现象，我们在某种意义上都在其中。这种现象可以表现出四个方面，根据今天的正道经文。第一就是贪，好做食物。在我们这位先生的这个著名的话语当中，都和食物密切相关。有人用包子来调侃他，我不是很赞成啊，不要给人取外号。但是动不动就掀人家的锅盖，说明什么呢？心系人民疾苦。
但是心系人民疾苦是什么意思呢？他认为吃饱了是中国民族最重要的幸福，这是灾民的传统，可以理解。但是我们也要看到我们这个民族及其伟大人物那种灵魂巨大的苍白。麦子又是食物，两百斤麦子，他为什么要举这个例子呢？你从心理学上来讲，就是肩上所扶的这个重物，在他看来，对他的个人的生命和对整个民族的生命是何等的重要。因为五千年来以麦子为天嘛。我现在在讲一个很严肃的话题，不是政治批判啊。前不久啊，在美国还是在南美洲骂美国人，说美国人很多人吃饱了撑的没事干。那为什么一出口就是吃和撑着了呢？就在我们的灵魂的深处啊，这是两大幸福。第一，要吃饱了一定要撑着啊，不撑着不算幸福的啊。第二，撑着以后呢，要没事干，那我们就幸福了。我们所追求的明天的幸福就这两样嘛，吃饱了撑着了，然后没事干。也许你们今天都觉得新鲜，哈哈，其实我讲的是学术的常识啊。撒币是什么？就是从骨子里面，从灵魂的深处里面，他相信做买卖得利的弄的这些钱可以收拾所有人的人心，他真的这么相信。当然这个试探本身有一定的效果，我们看见了，在过去的七年里面啊，沿着一带一路也好，沿着中国的势力所扩张的范围所及的地区也好，大淫妇和大红龙用钱财败坏人类的灵魂，在某种意义上也算所向披靡啊。这是真正的中国威胁，那就是用人类最败坏最败坏的钱财食物崇拜来统一人类的灵魂。这是第一个方面，和雅各书今天讲的第一节经文是完全平行的。第二个方面，追求悦人的眼目，无知，对生命和上帝完全无知啊，在他和中国大部分中国人的灵魂当中没有生命的意义。我们号称好生主义，然后呢没有对上帝的敬畏，无我就是什么意思？就是让所有的人都觉得他了不起，很无私，演给人看的。人际关系构成了生命存在的本质，是最大的悲剧。人算什么？人的夸奖和这个贬损，那真是粪土。但我们要讨人的喜悦，为什么要不断的去念书单呢？就是这以前没有过的，我现在讲的都是以前领袖没有的啊。中国历届历代的领袖到习先生这里的时候，到了登峰造极的地步了啊。没有一个中国哪一个领袖，包括毛泽东在内，说我在世人面前显示一下我读过多少书。而且你越是显摆，我觉得上帝也很幽默，你就总出错，经常念错别字。我不瞒大家说，我不嘲笑念错别字，我也念啊，我也念。完全是，但是你念这个的目的是什么？和人家给你挑出错了以后，你不要再删贴了。为什么这样？自卑，盼望得到人的认同。一个小学生一定要演人类伟大的思想家。特别搞笑的是什么呢？就是我们作为中国人觉得有点不好意思。比如说我要访问希腊，访问之前呢，希腊的一些媒体要发表一篇光辉的著作，然后呢电视台啊，这个当然中国的喉舌，去采访希腊当地的政界的人物，然后都在认真的学习习主席的著作。这怎么可能？你怎么相信这个呢？我不多说了啊，我们都知道这很尴尬，很尴尬呀。第三个方面吧，狂，就是对权力和自我的膨胀到了前所未有的程度，从来没有这样过。这个狂妄以张狂自居表现在三个方面。第一，自以为神，真是很可怕。当然到这个时候也就差不多了，
修宪搞终身制，狂妄张狂妄，视国家宪法于无物。罢白，人民日报的第一版经常是每一个标题都是他，前所未有，毛泽东的时候也没有这样过。作为现在的中国人，你不觉得羞耻吗？我说我们自己啊，我毛说你不要使用汉字，我和你的汉字都是这么用的。只有在习时代，五毛党成了国家政策的一部分，这是何等何等的无耻啊！就是国家用一些钱去雇佣一些网络流氓去洗地去攻击，美其名曰信息战。你是何等的败坏这些五毛党的灵魂，又败坏世界呢？这是前所未有的啊！第二个方面，割尽田角是什么意思？消灭社会一切自由，消灭网络一切自由，甚至消灭教会的信仰自由。割尽田角，我刚才讲了，这是宁禄的做派了。第三个方面，要做世界的主。大家知道，只有这些年，我给你数一数啊，我数的不全啊。世界互联网大会，世界政党大会，世界律师大会，全球什么大会啊？你自己去想。然后人类命运共同体，全球世界人类命全出来了。一个一党独裁的国家搞世界政党大会，一个消灭了互联网的人搞世界互联网大会，一个残害律师的人搞世界律师大会，一个只是把这威钱啊以食为天的人要建立人类命运共同体。但是读圣经我们就一目了然了，什么意思啊？他要做世界的王啊！圣经启示魔鬼及其差役是谁呀？世界的神，世界的主，世界的王。第四，我们看圣经关于巴比伦王和推罗王的论述，你就更加的一目了然了。最后一个方面，贪蠢和狂，最后就是罪，犯罪，而且是不悔改，必被审判。当然，最直接的就是两个方面：肉体消灭别人，然后呢，毁掉别人的声誉。我不展开说了。越来越多的证据显示，在新疆、香港所执行的残暴的政策，以及对709律师和刘晓波等人肉身的消灭和残害，基本上都出于此人。这是前所未有的狂妄。第二个方面，不仅毁掉人的肉身，也毁掉人的清誉、人的名誉，那就是唯有在有习一代，爆料党成为中国汉语文化的一部分。国家反腐以专以揭露别人两性生活为斗争手段，民间的爆料专门以下三滥张狂自夸。只有在有习时代，中国的电视有一个特别的节目叫电视认罪，那何等是无耻滔天。但是这些罪恶的结局就是死亡。我讲的哪一点不是事实呢？哪一点不是教会站在君王和外邦人面前应该宣告的圣诞的信息？因为天国近了，我们都应当悔改。翻到下面，我们谈到了在这样的时代里面，教会怎样行善呢？三个方面：要恨恶罪恶，经文我不讲了，翻到下面。第二，要行义，行公义，好怜悯，存谦卑的心与神同行。再翻到下面，第三个方面，那就是教会内部要彼此相爱。我坦诚地讲，我也不能做到，有些人我也很厌恶，也很多人也很厌恶我，但是
有一句话让我顺服，圣经反复地说这是一条新命令，命令的意思就是不理解也要执行，必有神的恩典。上一周这个画面让我很震撼，这位女流氓女警察压在一位14岁的香港女孩的头上。在这样的时代，我们必须恨恶罪恶，我们必须见证公义，我们必须在所有被欺压的弟兄姊妹中间彼此相爱。最后我们做一点结论，这是一个黑暗的时代，这是圣诞的前夕的黎明至暗时刻。在圣诞的故事当中呢，有一颗明亮的星辰告诉我们光要来到这个世界，然后呢，主耶稣吩咐教会，他说你们是世上的光，城造在山上是不能隐藏的。这很有意思啊，照在山上那不是为了隐居，照在山上是为了照耀世界。先知说要兴起发光，因为你的光已经来到，耶和华的荣耀发现照耀你。我们已经被牵到了神爱子光明的国里。然后呢，但以理书这么说，睡在尘埃中的必有多人复醒，其中有得永生的，有受羞辱永远被憎恶的。智慧人必发光如同天上的光，那是多人归义的必发光如星，直到永永远远。我们一起来祷告。天父，我们感谢你在这个黑暗的世代，你来寻找我们并带领我们做着世上的光。愿你的旨意在我们身上成就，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圣名，